你给它用好，它如果掉下去，它就吐丝，它就可以跑走了。它跟那个蜘蛛一样会吐丝，然后把自己。我不要给它用。没有，我给它用给它吐丝。两只，虫。要怎么救？要怎么？好可怕啊！啊，跑掉了，虫回来。诶，你看，你看，它在树枝上面的啦，在树枝上面，你看，你给它用，你看，来这边来给你妹妹，这边来这个给你。妹妹，你的图画纸。你的鼻涕，然后是。耶，虫。我很小只，我们以前抓的都很大只诶，都比赛看谁抓的虫虫最大只。稍微交给麻雀吃。哇，爬起来了！等下你要鼻涕。妈妈，没有关系，等下再抓回来。